通过前面课程呢，我们已经完成了 Webpack 的一个基本的配置，但是呢，我们只是完成了一个基础的配置啊。因为一般在比如说一个比较复杂的项目，或者说在企业级的项目里面， Webpack 其实配置是很复杂的。如果配置很复杂，在项目当中呢，可能需要用到很多的 plugin， 很多的插件，或者说用到很多的 loader， 也就 module 啊，一会儿我们会配置。那这样的话，整个我们 Webpack config 的 JS 这个文件，整个的体积是不是会变得很大，对吧？那这样的话，其实对于后续的一些维护啊，是不太方便的。所以呢，这节课我们会对于 Webpack config.js 这个文件的配置进行一个拆分。我们会把当前这个文件拆分成几个文件。大家看，我们呢在项目的专门构下，比如说我们创建一个文件夹叫做 build， 把所有的配置文件都写在这个文件夹里面。大家看，我在这里面新建几个文件，比如第一个叫做 webpack.base.config.js 文件。这个文件是用于我们 Webpack 的一个基础配置的，我们会把一些基础配置配置在这个文件里面。然后呢，我们再新建一个文件叫做 webpack.dev.config.js 文件。这个文件呢是用于我们对于 Webpack 的开发环境下的一些配置，我们就配置在这个文件里面。 OK， 再新建一个叫做 webpack.pro.config.js 文件。注意 PRO 是不是就是 production， 就是生产环境下的一些配置，我们配置在这个文件里面。然后呢，我们再配置一个 webpack.config.js 文件，这个呢作为我们整个 webpack 的一个总的配置文件。这样的话，我们相当于是把之前这一个文件拆分成了这边的这四个文件，把它按照基础配置、开发环境下的配置、生产环境下的配置以及总的一个配置，这样进行拆分的。当然在公司里面这是一种很常见的拆分形式啊。在公司里面还要怎么样呢？有的公司会比如说按照入口，比如说入口可能有多入口，然后呢把入口配置在一个 JS 文件里面，然后把出口配置在一个 JS 文件里面，把 plugin 配置在一个 JS 文件里面，都可以啊。每个公司的配置方式呢可能会不一样，但是我讲这种配置呢也是非常常见的一种配置方式。所以这节课呢，我们就对于原有的 Webpack config.js 文件进行一个拆分，把它拆分成这四个文件。并且呢，我们之前每次在运行的时候是不是都是 npx webpack 去打包编译，对吧？然后比如说我每次改变一个文件的时候都需要重新的 npx webpack， 是不是很麻烦？所以这节课呢，我们也会把它配置成这种命令的形式，以这种命令形式呢进行打包编译。并且呢，每次修改完文件之后，我们只要 Ctrl+S 一保存，它能够自动的编译，这样的话是不是也很方便？这个呢都是我们这节课需要完成的工作。首先呢，我们配置 webpack base config.js， 直接把 webpack config.js 里面这些配置直接复制到 base config.js 当中，这些呢作为我们整个的项目的一个基础配置。然后呢，我们配置这个 dev config.js， 它是不是作为我们项目的一个开发环境下的配置，对吧？我还是通过 module.export 导出。大家注意啊，我们这边会配置一个叫做 dev2， 这个前面我们没用过，对不对？然后这边配置一个叫做 chip-model-evil， 然后呢 source map。 这个配置的作用呢相当于是要使用 chip 这种模式，其实可以大幅提高我们 source map 的这样一个生成的效率啊。它在我们开发环境下其实很有用的，在我们整个开发环境下呢，它其实效率会提高，是这样一个配置啊。然后呢，进入到我们 webpack production config.js 里面，这个指的是我们生产环境下的配置。我们还是通过 export 把它导出。大家注意啊，我们在这边呢需要用到一个插件，叫做什么呢？我们先安装一下。你看这边叫做 clean-webpack-plugin。 clean webpack plugin 这个插件的作用是能够自动的清除 webpack 里面的 diss 的 module， 也就是每次我打包的时候，我希望上一次打包的文件就不要了，它只保留每次最新的打包的文件就可以，对吧？这个就是这个插件作用。我们把它安装一下，不行，这边安装着啊，我们呢把它引进来，直接复制过去啊，先把它引入。大家注意啊，在 webpack 里面所有的插件都需要先安装，然后导入，再使用，都是这样几个过程。然后呢，在下面 plugins 里面，我们是不是配置这个 plugin 就可以了，对吧？它中间这些注释呢，我们把它删掉，我们也不太需要。OK， 这样的话，这个文件我们就配置完成了。接下来大家想一想，既然把我们的配置分成了基础配置、开发环境和生产环境的配置，
在我们的总的配置文件当中，如何去识别当前到底去加载哪一个配置文件呢？首先我们先要去安装一个叫做 Webpack Merge 这样一个包，它的作用是把配置文件进行合并的。大家看，我们这边 npm install 调大一点啊，首先也是 i 嘛，然后叫做 webpack-merge 杠大 d， 大 d 是不是就是杠杠 save 杠 dev 的一种简写形式，对吧？安装成功之后，我们把它引进来啊 ，const 比如说一个 merge， 然后呢把它导进来。其实当导入的时候，包的名字如果你怕求错啊，其实这个名称指的就是 package.json 里面对应那个包的名称，你可以直接把这个 Ctrl+C 复制到我们的这边去，这时候你的名称就不会求错，对吧？然后呢，我们是不是还应该把我们前面这些文件把它导入？因为这个 webpack-config.js 是我们一个总的文件啊，所以说这里面我们需要把前面这几个拆分的文件都把它导入进来，通过一些配置我们再判断到底当前要引入的是哪个文件，对吧？大家看，我们先导入比如说基础的这样一个配置吧，我们叫 base config 啊，然后呢我们通过 require 点杠当前这样一个 base config.js 这样一个文件，对吧？点 js 呢可以不写，这是基础配置啊。我们再导入一个开发的配置吧， require 啊，还是 require，然后呢点杠当前我们 dev config 这个东西，再把我们生产环境下的配置导入进来， require 它指的是我们 webpack pro config 这样一个文件，对吧？这样的话我们就把它导入进来了。然后呢在总的文件当中，我们 export 这后面其实是可以有一个参数的，注意它呢后面是一个函数，我们写成这种建筑函数的形式，它后面有两个参数，一个是 env， 比如说表示我们的环境啊，另外一个参数指的是当前命令下的一些配置。注意一会儿我会配置一些命令，大家看我们在这边可以这样啊，比如说我们 const 的一个 config， 注意当前我们的配置是不是分成了开发环境和生产环境，所以说我这边需要判断当前你是在开发环境下，我就需要加载 dev config， 生产环境下就需要加载 pro config，然后不管你是开发还是生产，我是不是都要加载 base config， 对吧？这个逻辑大家清楚。然后呢其实一会儿我会配置相应的命令，命令里面其实会传参数，传什么呢？大家看我们前面讲过对于 webpack 的配置里面的一个基本要素，是不是有一个叫做 mode 的，通过这个参数我们是不是能够知道当前是开发环境还是生产环境，对吧？大家注意我现在要把 base config.js 当中 mode 这个参数把它删掉，我们不需要在这儿配置，一会儿呢我在命令的地方再配置， OK， 注意这边要删掉啊。然后回到我们这边，大家看一会儿在命令的时候呢，我们可以通过这第二个参数取到我们当前这样一个 mode 的值，比如说如果当前 mode 的值如果等于开发环境，那么我当前是不是加载 dev config 这个配置，对吧？否则我是不是表示的是当前你是生产环境，我是不是加载 pro config， 对吧？但是不管你是开发环境还是生产环境，我是不是都需要一个 base config 这个配置啊？所以说我们这边就可以用到这个 merge 了， merge， merge 是合并嘛，合并谁？我是不是要把 base config 和当前你这个 config 进行一个合并，对吧？这个就是一个配置啊。然后呢当我们配置好这个总的文件以后，其实我们项目根目下这个 webpack config.js 文件就不需要了，但是我先不删啊，因为同学可能后面还要看，我把它改个名字吧，比如说我们就叫 temp 吧，它只要不叫 webpack config.js 文件，它就不会去找这个文件， OK 就可以了啊。然后呢这相当于是一个临时文件，大家如果在后面项目当中自己练习的时候还需要用到这个文件，你可以到这边参考，我就先不删了，大家明白我的意思啊。那然后我怎么能去判断当前的模式到底是 development 还是我们的 production 呢？大家注意我们进入到 package.json 里面，我们在这里面有一个叫做 scripts， 在这个里面呢我们可以配置相应的启动的命令，这个命令比较长啊，所以说我事先配置好，大家看我先配置一个 start 命令，表示开始的意思，然后呢它对应的命令是什么，大家看 webpack-dev-server， 大家记得我们在最开始安装 webpack 的时候安装了一个 dev server 这样一个包吗？它的作用就是开启一个服务的，然后它以后呢我们就不像之前那样每次改变个文件都需要重新的 webpack 一下，重新打个编译很麻烦，
有它以后呢，我们每次只要 Ctrl S 一保存，能够自动点译，很方便啊。然后大家注意，杠杠 mode 后面配置是 development， 它指的就是说，当前我们 start 命令去启动我项目的时候 ，mode 参数的值是 development。其实它这个值就会被传递到刚才我们配置的 Webpack Config JS 它这个 mode 的参数里面，这两个是一一对应的啊。OK， 然后如果当前它配置是 develop， 也就是使用的 start 命令，表示的是我们开发环境下的配置嘛，对吧？那它就会 config 去加载我们当前 build 文件夹下面的 Webpack Config JS， 要不然它怎么能找到 build 下面呢，对吧？它默认是不是找当前项目的根目下有没有叫做 Webpack Config 的 JS 的？但是因为我们现在对于配置进行优化，把它们呢都放在了 build 文件夹下面，所以说这边需要杠杠 config 配置一个要加载的配置的文件的这样一个路径。 OK， 我相信您看懂了，对吧？那如果是 build 呢，比如说当前我项目要打包上线，我希望通过 build 把我的项目进行打包，那这样的话我们调用 webpack 命令，大家注意这边不用 npx， 为什么？因为当前 package.json 它是在项目里面啊，它通过 webpack 直接会去 node modules 下面 去找当前项目里面的 webpack， 所以这边不需要打什么 npx， 不需要啊，直接 webpack 就可以。杠杠 mode 配置成 production 生产环境下，当配置成生产环境下以后，在我们的配置文件的 webpack config.js 里面，是不是判断如果不等于 development 而等于 production， 那它是不是会加载当前生产环境下这个配置，跟我们 base config 进行一个合并。OK， 这样的话就完成了一个基本的配置啊。那如果我想运行 scripts 下面这个命令应该怎么办呢？直接 npm run， 这是固定语法啊。 npm run， run 谁呢？你想执行哪个 scripts 里面的命令就 run 哪个命令，比如说我们想 start 开启一个服务，那你就 run start 服务。大家看这时候我们看啊，它是不是就会调用刚才我们配置那个命令了？大家看这边啊，是不是就是 webpack db server这个命令，对吧？然后它是在这个路径下面，当然这个端口号到底多少根据大家实际情况可能是不一样，没有关系啊。你只要把这个路径按住 Ctrl 然后点开，大家看是不是就能够看到我们这个项目，对吧？打开我们的 F12 啊，当然这边哦，这个报错大家不用关心啊。为什么？它要加载一个 favor icon 的文件， favor icon 指的是当前我们 tab 页上面这个小图标啊，因为我没配置所以它是个404，大家刷新一下以后就没有了，大家可以去配置一个点 ICO 的文件就可以。那到底起没起作用啊？我们试一下。比如说回到我们的 SRC， 因为我们要写代码都要写在 SRC 下面啊。Diss 是它自动生成的，我们不需要关心。OK， 比如说这里面我们去调用一下吧。比如说我们输出 sum， 比如传两个参数5和6，大家注意啊 ，Ctrl S 一保存，回到我们浏览器，大家会发现这边能够自动的编译，直接输出11，这时候是很简单的。这样的话呢，在每次我们修改代码的时候就不需要手动的通过 webpack 重新的编译了，它能够自动的编译，是不是很方便啊？比如说我们再试一下吧，比如说我再输出一个7加8保存，然后这边说还能有个 15， OK 配置成功啊。然后我们再试一下，比如说我把当前这个命令我们先给它 Ctrl+C 停掉，我现在想把项目打包上线，那怎么办？打包的命令是不是叫做 build？ 那我们就这样 npm run build 推车，这时候呢它调动命令大概是不是就这个命令，对吧？就是 production 对应的这个命令啊。然后呢 OK 打包完成，也没有报错啊，我们看上面没错。这时候看地址文件夹下面是不是有一个 index 的 html， 它里面大家看是不是都是压缩合并过的，而且这里面是不是引入了 src index js， 对吧？都给引入了。然后呢我之前的 h1 也在这儿， title 也在这儿，我们看看 index js， 大家看这边是不是代码都是进行压缩合并完成之后的嘛，对吧？对于 static 下面这个文件它是直接拷贝过去的， OK， 这都没有问题。所以呢这节课对于我们原有的 webpack 的配置进行了一个拆分和优化，我们把它呢按照功能进行了相应的拆分。其实如果你的项目比较复杂，比如说开发环境下你需要依赖很多的 plugin 或者很多的 module 的时候，你都可以配置在这个文件里面。在生产环境下呢，对于一些环境的配置啊，环境的优化呀，你都可以配置在这个里面，这个逗号可以不写啊， OK。然后呢一些项目的基础配置，什么叫基础配置？就是我不管生产环境还是开发环境都需要用到的配置，你就可以配置在 base 这个文件里面。这样的话呢整个的配置会更加的清爽，配置起来更加的方便。我们对于当前项目的启动也配置了这样的命令，大家启动的时候通过 npm run start 就可以启动我们的
Webpack DB Server 这样一个服务。这样的话，每次我们修改代码的时候，就不需要手动的再去编译了，而是每次 Ctrl S 的时候，它能够自动的编译。如果我们项目要打包上线，你只需要 npm run build， 它就能够生成一个 diss 的文件夹。其实你只需要把 diss 的文件夹给我们的运维工程师，然后呢，它部署在服务器上面就可以了。这样的话呢，我们一个 Webpack 的一个基础配置以及它的一个优化过程就已经完成了。那后面呢，我们会给大家讲解如何在 Webpack 里面配置 Babel， 用于完成我们 ES 的新增性语法转化成 ES5 的语法，供浏览器能够直接识别。大家课后呢一定要多去尝试啊，大家继续加油吧。